看看小张老师回老家，农村大席都吃什么？老铁们，我今天回农村老家吃大席了，真开心！今天是家里的堂哥结婚，好久没有吃过桌了，看看今天都吃啥好吃的。老铁们，今天我一直在帮忙，所以忙完就简单吃点吧。老铁们，饭前先来2小碗条子肉啊！老规矩，第一口还是让粉丝先吃。啊，真香！哎呀，来一个馒头加条子肉，我的最爱。这个馒头加肉，小时候吃席都是我的最爱，肥肉肥而不腻，特别香。来一大盆今天的甜汤，甜甜的真好喝啊！尝上今天的炖鸡块。这个鸡块肉质特别圆嫩，直接脱骨。这个猪肝也特别面，特别好吃。挑凉菜也不错，每一样我都来了一勺。再来个我最爱的馒头夹肉吧。这边我又来了一盆鸡蛋酸汤，农村的习俗，最后一道菜一定是这个汤。这个扣碗条子又不错，我又拿了一碗。真香啊！我敢讲，肥肉真的是太好吃了。老铁们，今天的大席你都爱吃吗？老铁们，今天吃的真不错，关注我，看看明天再吃啥。